喂喂，喂，艾姐，怎么了？你在外面吗？艾姐，没有在外面，我睡着了。你睡着了？啊？外面有怎么了？动静吗？你没听到吗？没听到啊，菲菲也没叫啊。我感觉离我好近啊，我以为是你在外面。我怎么可能在外面？我都说了，我上厕所我都不上了。外面可能有动物啊，你千万别下车，千万别下车。我不会下车的，我下车的话肯定会给你打电话的。刚刚我听到外面有很重的那种异响，就感觉有什么在磨地的那种感觉。风吧，你别自己吓自己。不是风，走路的感觉。我以为是你，我以为你吓我。我神经病，我就吓你。真的。你别吓我啊，那怎么办啊？怎么办呀？那怎么办呀？那你别下车，我们都别下车。刚刚我按了那么多喇叭，你没听到吗？我没听到啊。我一直摁喇叭，我打开双闪，我打开那些，但我你别吓我，你真的你别吓我，我有棍子。我车锁了吗？骗你，我没有吓你，我真没有吓你，我录音了。锁了。我没有录在外面，但是我录音了。我真没有看到，真没有听到。真不是你在外面吗？刚刚不是。哎，你还别说。你听，又有，我得捶一下。那我要不要摁喇叭？我要不要摁喇叭？我不敢去，我的前面挡风玻璃是没有那个遮挡的。但是我什么也看不见。看，你们看得到什么吗？我遮挡的，我只遮挡了这两个面。没关系，你别自己吓自己了，没事，大不了我们开车走。手机都放不稳了，其实我内心是可害怕了。大不了我们开车走嘛。这么晚了。哎，没事了，我们都不下车就没关系。我也在无人区待过，没关系的，我们只要不下车。你别下车，你千万别下车。但是我想下去看看。你别下去了。你可以把你那个车子关掉吗？这滴答滴答答的滴答的，我真的有点心慌。本来没什么事情的，被你吓一跳，哦，吓得我都不敢睡觉了。算了，哎呦，不管了，睡觉了，继续睡觉了，不下去锁死门就可以了，没关系的。你别自己吓自己了，我不管你了，我要睡觉了，睡过去了就什么都不想了。你不要老想着外面有东西。哎，你车子不要滴答滴答了。关了。好，我要睡觉了。我的天呐，本来没什么事的，被他这样一下，我都不敢睡觉了。其实无人区没什么好怕的，睡着了，第二天天亮啥事没有。更何况我们这里还有信号。不理他，睡觉。你看于菲菲都没有叫，如果外面有动物，于菲菲肯定会叫，是不是？肯定没什么，睡觉。平安度过一个晚上，我就说了吧，睡着了，啥事儿没有。于菲菲，被尿憋死了，昨天晚上不敢出去尿尿。现在已经是早上的9:47了，该起床了，要出发了。今天还要跑600多公里，今天要到民丰。走，穿上我的羽绒服。还是不能胡思乱想啊！胡思乱想，越想越害怕，是不是？哦，
哇，好冷啊！这就是我们昨天晚上的露营地啦，在一个湖边上，虽然看上去很荒凉，但是它有信号啊，好神奇啊！在这个地方居然有一个信号塔，这也是216西藏羌塘无人区最后一个信号站，再往前面走要去新疆才有信号了。悄悄的告诉大伙儿啊，昨天晚上张小白比我还害怕，他上厕所都是用瓶子接的。所以说不要轻易在无人区扎营，在无人区扎营你就得早早睡觉，一觉醒来啥事没有。反正我是不想在这里过第二个晚上了，今天我一定要走出无人区，还有600多公里。我们今天视频就更新到这里了，我是小爱，一直在路上。咱们喜欢小爱的记得给小爱点个关注，点个赞哦，爱你们。